然后大家中午好，然后很高兴，然后有机会大家分享一下可观测，然后结合大模型一些小实践。首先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刘志浩，来自趣玩科技，一家做语音社交的公司，然后在公司中也是主要负责可观测方面的工作。然后然后在日常的工作中，然后经常会回答研发以及 SR 一些重复的问题，例如说这资源有什么指标，怎么去写这 PoQL， 然后告警出来了，然后还有哪些有意义的指标去排查吗？然后资源中的上下游的监控状况是怎么样等。然后我想在座各位大家多多少少会有相同的经历，然后我个人就感觉很像个客服，总是在回答一些重复且单调的问题。然后随着大模型的出现，然后我们团队也在思考这些问题可以通过大模型来解决吗？然后我们希望大模型能够不仅减轻我们负担，还能为可观测带来新的一些交互上的体验吗？然后带着这疑问，然后我们就开始探索。然后大概的思路就是把自然语言然后对话转成 PoQL， 以及它能够像人一样去思考和回答一些问题。然后业界然后常见现在看到的做法就是 IAG 检索增强，然后将问题和文档进行 embedding， 通过相似度的召回，然后再由大模型的生成答案。还有很火的概念 agent 智能体，它拥有记忆、思考并做出决策。但在实践过程中，然后我们遇到了很多问题与挑战。首先，用户的问题往往都是非常随意和模糊的，而且大模型有时候产生幻觉，准确率不高，然后甚至会写出错误的 PoQL， 比如会把监控给查崩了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们意识到写 PoQL 只是一个阶段的目标，而不是最终的目的。用户真正关心的是如何能够查询更多有效的监控数据，并做出高效的一些动作去处理和闭环掉这个告警。但为了查出信息，我们还是绕不开写这个 PoQL。然后让我们先想想，当我们需要写一个复杂的 PoQL 的时候，然后我们通常会怎么做呢？首先，我们会明确一下目标，或去谷歌和社区找一些例子，然后模仿着写，然后调试与调整，直到查询正确的结果。然后类似的过程，然后 agent 应该是怎么做呢？然后首先我们对用户的问题进行了一轮 UI， 然后识别出关键参数，例如说用户想查询一天的 CPU 使用率，我会将关键参数分开，以免扰乱大模型的生成。然后接着我们通过这些参数进行 multi retriever 多路召回，然后再结合用户的问题进行一轮重新的一个 UI， 进入精选和编排，以获得更为相关的文档。然后这些文档中，然后也包含了大模型认为用户需要执行的 PoQL。然后为了提供大模型的准确性，我们引入了日志召回 loss retriever， 然后通过相关的指标名，然后从日志中然后召回一些已被成功执行的 PoQL， 然后充当例子，然后组装成我们的 promote， 然后让大模型生成多个 PoQL， 然后进行语法检查。如果说有一些语法或语句上的错误，然后也会再给回反馈给大模型，让它重新生成。然后进行一轮 React， 然后生成正确的 PoQL 后，然后我们会执行查询并制图，然后通过企业 IN 的方式，然后发送给用户，然后用户可以点击按钮查看到更多有效的信息。然后总体的架构思路，然后如图所示，然后我们前面再套一层意图识别，然后让它拥有了一些对话能力。然后接下来让我们先看一下最后我们企业内部落地一些 case。比如说查应用的指标，点击切换，然后可以查看，比如说我们输入一些以对话的方式，能够查看到更多有效信息。然后好，然后今天短暂的分享就到这样，谢谢大家。